游乐场正在举办快乐向前冲的活动，只要在规定的时间里一口气顺利通关，就能得到一台大冰箱。只见这名小伙速度飞快，丝毫没把眼前的障碍物放在眼里，动作丝滑而流畅，毫不拖泥带水。可以看到，在挑战的过程中，很多项目对臂力都是一个不小的挑战，但小伙丝毫没有畏惧，最终凭借自己坚强的意志力和强大的身体素质，小伙顺利通关，并如愿以偿地获得了那台大冰箱。该说不说，这样的活动还真是刺激啊！